一花一世界，一叶一如来。大家好，欢迎收看佛禅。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八个有关人性的定律。这是一个变化万千的时代，物欲横流的现实生活更是把人性的微妙和复杂展现得淋漓尽致。那么生活在社会中的我们，一旦读懂了人性背后的规律，就能以不变应万变。以下这八个定律胜过一些技巧。一、在乎定律。你越在乎的东西越容易失去，内心越渴求，往往越容易失手。一旦患得患失，气度和魄力全无。一些人的欲望太强，恨不得一口吃成胖子，把每次机会都当成一夜暴富的救命稻草，于是患得患失，束手束脚，惊慌失措。世间大部分的失败其实是败给了在乎二字。二、自在定律。看外界不顺眼，看外人不顺眼，往往是一个人的修行还不够。当你翻越千山，能包容一切的时候，你就不会有想不通的事。俗人有俗世的一面，只不过每个人的世俗不同而已。看一切人都是好人，看一切事都是好事，看一切境都是好境。原谅别人才能活得轻松自在。三、一百减一等于零定律。这在数学上当然是错误的，但是在人性上却是成立的。生活中不乏这样的人，你对他一百次好他都不记得，一次不让他满意他就会翻脸不认人，抹杀之前你对他所有的好。人性是经不起纵容的，不是你真心付出别人就会铭记于心，不是你出手大方别人就知道感恩。人心险恶，世事艰难，并非事事都值得你一再伸手相助，也不是人人都配得上你的善良。你的真诚可能换来的是背叛，宽容或许得到的是反目。所以别对一个人太好，我们既要保持善良，又要懂得适度拒绝。四、知止定律。生活中我们认为无足轻重的一些小事，或是一句话、一点欲念、些许越轨，可能在不知不觉中让我们一步步走向不归路。止语，守住嘴，不该说的话一定不要说，不知道的事更不要乱说。止欲，如若贪、懒、名、利等欲望不制止，就像无法控制的毒瘾一样，一旦沾染就会深陷其中。止行，不是不行，而是三思而后行。不懂思虑如何行事之人，往往会给自己带来很多祸事。当行则行，当止即止，才能立身长久不败，收获人生最大的逍遥。五、口水定律。当你红得让人流口水时，关于你的口水就会多起来，这就是口水定律。这个定律换句话说就是人红是非多。著名学者余秋雨说，人没有非议是不真实的，非议就像人的影子，人越高影子就越长。就像网络上说的，你永远不可能让所有人都满意，生活的辩证法是没有人能把风光占尽。有所得必有所失，既然享受了出名的红利，就要有接受他人吐口水甚至泼脏水的思想准备。与其太在意他人的非议，活在别人的嘴里，不如静下来沉住气，专注做好自己的事情。六、两分钟定律。如果有一件事情它出现在你的面前，而且你判断发现不到两分钟就可以解决的话，那么就立刻完成。两分钟定律使用方法练习步骤很简单。第一步，你可以回到家，打开手机的两分钟倒数计时，按下去并开始整理房间。不管是收衣服、收垃圾，或者把堆叠的旁边的书叠好，或放回书架上面都可以。你可能会很惊讶一件事情，那就是在两分钟之内你可以做的事情其实会超越你的想象。
就算在两分钟之内没有办法把你的房间收拾完，那么没关系，早上出门前两分钟，晚上回到家再花两分钟，无论如何，早晚你的房间就会收拾干净。当然，少一些思考，并不是让你停止思考，直接做。其实就是有的人是完美主义者，有的人是害怕不敢踏出那个第一步。但是无论如何，你只要能够每次把你想要完成的事情多花那两分钟，立刻做，少花两分钟时间去迟疑，去犹豫，就能够渐渐把你的习惯从纸上谈兵变成付诸行动。两分钟强调的无非是立刻去做的重要性，拖延和等待是最容易压垮斗志的东西，它将不断滋养恐惧，唯有行动是治愈恐惧的良药。所以今天就开始挥剑斩拖延吧。合抱之木生于毫末，九层之台起于垒土，千里之行始于足下。无论如何，当你开始使用这样子的一个积极采取行动的一个方式来面对你生活当中的大小问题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无论是工作上的目标，还是那些你一直想要完成的事情，都会一个一个达成。七，达克效应。达克效应是指一种认知偏差现象，能力欠缺的人往往在自己欠考虑的决定的基础上得出错误结论，但是却无法正确认识自身的不足，辨别自身或他人的错误行为。很多人往往沉浸在自我营造的虚幻的优势之中，常常高估自己的能力水平，却无法客观地评价他人的能力。达克效应在生活中很常见，有时候也可能发生在自己的身上。比如我们常常对不熟悉的行业都会存在有一定的偏差的认识，比如程序员如果连电脑都不会修，就不会是一名合格的程序员。汽车销售顾问不就是卖车吗？嘴甜点会笑就行。球员浪费了得分机会，就说这球我奶奶上去都能踢进等等。时不时的觉得自己可以轻松成为某个领域的专家，这其实就是在欠考虑基础上得出错误结论。以前有一段时间公式相声话题很热，其实在这对博士夫妇身上十分形象地体现了达克效应。作为材料学博士，却高调地认为自身可以比肩有几十年相声舞台经验的郭德纲，甚至觉得自己可以颠覆传统相声这一行业。其实根本的原因是对相声这一表演形式有很大的认知偏差。这就像我身边的那些搞设计的朋友，总会遇到一些不懂装懂的甲方，有的甲方质疑设计师的设计，并且觉得设计师很简单，勾勾画画就出来了，认为设计这一工作可有可无，实际上是把行业搞混淆了。理解达克效应可以让我们知道，真正认知一件事情从来都不是简单的。当我们要对一件事发表自身看法的时候，必须想想自身是否存在认知上的盲区或者偏差，谨慎发言。如果能够提前想一想，能够认识到自身的不足，那么通过弥补，这样我们才能够做到客观真实。八，三季定律。天道技巧，天道技二，天道技赢。天道技巧意思是说，人生要有笨拙的功夫，这句话出自曾国藩。当时的晚清在一种虚浮圆滑取巧的氛围中，因此曾国藩大胆去伪而守拙，以天下之智成应对天下之智伪，以天下之智拙应对天下之智巧。天道技巧正是劝告我们不要走捷径，人生的路一步一步地走，世上没有捷径可走，要扑下身子扎扎实实地去做。天道技二中这个二的意思，如果往大处讲，就是一的对立面，即专一、唯一、忠心、虔诚等意义的对立面。它意味着杂乱、混乱，相反另一种背叛、并列、对立、表里不一等诸多意义。技二就是忌讳三心二意，天道既盈就是既满，是告诉我们做任何事情都要留有余地，不要把事情做得太绝，这样即使是造物主也不会嫉妒我，神鬼也不会伤害我。
假如一些事情都要求尽善尽美，一切功劳都希望登峰造极，即使不为此而发生内乱，也必然为此而招致外患。古人说谦受益满招损，做任何事都要留有余地，不要把事情做得太绝，这样即使是造物主也不会嫉妒我，神鬼也不会伤害我。假如一些事物都要求尽善尽美，一切功劳都希望登峰造极，即使不为此而发生内乱，也必然为此而招致外患。其实不论什么时代，大道至简，都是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天才往往困于他的天才，超前时代并因此陨落，而脚踏实地的庸才才运筹帷幄，真挚成功。今天的分享就是这些，非常感谢您的收看。喜欢佛禅频道，别忘记点点订阅，期待你的留言和转发哦。在这里，你永远不会孤单。